我们持续来关心一下今天整体天气。我们先来看看现在的实景画面，这是在台北市的大稻埕早上的8点43分，大家可以看到呢，在太阳出来之后，温度有开始逐步的回升。不过提醒大家，今天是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，所以呢，北台湾今天降雨几率还是有40%。那今天清晨来说的话，普遍是受到辐射冷却的影响关系，所以呢温度比较低，像在新竹、峨眉只有8.7度而已。台南的嘉里呢，今天清晨低温只有9度，苗栗造桥9.2度，云林、桃园空旷地区在今天清晨低温也是只有9度多一点点而已。所以呢，在早上的时间，气象署是还是在持续发布了低温特报，像是桃竹苗、南投、云林、台南、花莲，还是容易会有机会出现了10度以下的低温。那至于在今天来说呢，降雨量上面的分析，我们从定量降水预报图一起来看。以今天来说的话，就是受到这东北季风的影响之下，所以呢可以看到，包含像是在大台北啊、宜兰，还有在花莲、台东这些迎风面，都容易开始出现一些局部阵雨到一些局部降雨的几率。那尤其在今天下午还有晚上时间，像是在宜兰这块雨势上来说会比较明显，而且呢这样的降雨状况也会持续到今天晚上到深夜的时段。我们就帮您统整这一周上面的天气最新变化。这道东北季风影响到的时间点呢，是到周二，尤其呢像在北台湾东半部地区会开始转凉，那降雨几率呢也会开始大幅增加，但对中南部来说影响性不大，中南部还是维持多云时晴。这道东北季风要减弱的时间点是落在周三到周五，北台湾东半部地区降雨状况趋缓，白天大多维持多云时晴的好天气。我们来看一下这几天温度上面的最新变化。那今明2天高温回升幅度有限，主要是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，高温只有20、21度而已。清晨晚上受到辐射冷却的关系，低温只有23。周三开始到周五，在东北季风减弱之后，白天高温可以回升到25度。那在中南部来说的话，白天高温则可以上看25、28，白天大多还是维持多云时晴的天气。清晨晚上低温只有14、16度而已，中南部朋友还是要特别留意，日夜温差是超过了10度以上，早出晚归要记得加件厚外套。以上是这一节的最新气象。